るの好きか？走るの好きか？不知道屏幕前有多少朋友会给青睐会二这句话所击中，从而开始你的跑步生涯的。那说起呢，《强风吹拂》这部跑步动漫，那其实在很多朋友的心目中，就好比呢篮球飞人之于篮球，足球小将之于足球那样子。那虽然满满的中二感，但是呢，对于跑马拉松这样一项呢重复枯燥的运动来说，如果没一点中二感，又怎会坚持到现在呢？所以这次乔丹呢，就选择把这种呢对跑步梦想执着的中二精神，继续带到马拉松的赛场上。两双乔丹呢最顶级的碳板金属跑鞋，飞影 PB4 和飞影 Prime 1.5，那这次跟强风吹拂又要出联名了。飞影 PB 呢这次选择了鲜艳明快的粉红配色，这也是呢强风吹拂中那个性格非常可爱，而且呢天赋异禀的黑人留学生穆萨的同款跑鞋配色。除了配色的还原度呢非常高以外，那在这双呢联名的飞影 PB4 身上也处处可见强风吹拂的元素啊。高回弹的 GoPro HP 中底，那外侧呢就印有香根一传的路线图，前掌内侧呢则带上了宽正大学的标志，而抓地纳摩的 CPU 大底，那前掌同样带上了路线图，后跟呢则有强风吹拂的 logo 盖章。如果做运宽正粉或香根粉，你觉得这样还不够的话，那这个脚中鞋面后跟外侧的大 K logo， 内侧穆萨的参赛号码布，鞋身上香根一传217.1公里的比赛距离，甚至鞋垫上的全地图展示，那加上这些总该够了吧？不过我觉得，那除了穆萨以外呢，王子也特别适合这双飞影 PB4 啊。你可能会说，王子不就应该穿呢相对配速要求没那么高的强风系列吗？无论是2Pro SE 还是强风2，那似乎会更合适一点哦。但你可别忘了，那王子呢可是5公里能跑16分28秒的男人，5公里能从6分配呢跑到318的配速，那这样的配速进阶，飞影 PB4 真的不要太合适他。而且王子的人气呢如此的高，那接下来飞影 PB4 真的可以考虑一下他。当然了，相信呢有多少人喜欢穆萨，就肯定有多于5倍到10倍的人喜欢藏原走啊。那尤其是一波像你们这样子又严肃又中二的竞速跑者啊。所以乔丹呢就选了自家最为顶级的飞影 Prime 1.5， 打造出呢这双藏原走的专属配色啊。相比起呢飞影 PB4， 那 Prime 的这个呢39mm 极限加厚的 GoPro HP 中底，那可以把香根一传的路线细节呈现得更加的清晰细致。前掌鞋垫的香根路线图，那鞋身的大 K logo， 以及藏原走的号码布，还有呢后跟宽正大学的英文缩写，以及呢强风吹拂的中文 logo 盖章。那这一双 Prime 1.5 也是满满的联名元素啊。个人呢尤其喜欢这个藏原走的跑鞋配色，那深蓝加绿色的搭配，特别能把呢藏原走那种内心强大的沉稳呈现出来，而且还特别的好搭配啊。怎样看完下来，你究竟是喜欢呢穆萨配色的飞影 PB4 呢，还是藏原走配色的飞影 Prime 1.5 呢？那喜欢的朋友现在就可以去逛京东入手了。不过呢，无论你选的是哪双，那相信呢它都能够帮助你在你自己的赛道上继续强风吹拂啊。你喜欢跑步吗？喜欢的就请继续一起坚持吧。